是这一集告诉你，基金没有分散风险的功能，好不好？没有。你把钱交给一个人，那个人叫基金公司，去帮你买东西，你的风险就全部集中在那间基金公司。听懂这个逻辑了吗？不是他去买了很多会分散，是你把钱集中在同一个人身上。讲完了哈，所以纯股族其实都建立在非常危险的状态之下。比如说这间券商，如果他有危险的话，不好意思，他底下所有的基金都会无法挤兑哦。这样听懂了啊？不管他是哪一家券商，如果这个券商恶意倒闭，或者是这个券商发生什么财务危机，或者是这个券商突然发生什么系统性的风险。什么叫系统性的风险？就是